紧接着，一束束科技之光冲出冰箱，环绕在泰迪和博美身旁。整间房到处充溢着闪耀的光芒，所有光线凝聚成一颗球体。这颗光球象征着人类思维与智慧的结晶。最后，光球又回到冰箱，然后突然消失。可以理解为人类已经达到了更高等的阶段，已经冲出宇宙，带着自己的文明移居到了另一个星球。此时的泰迪和博美竟产生出一丝不舍，亲眼目睹了人类文明发展和消失的全部过程，心中五味杂陈，似乎也看到了自己未来的归宿。You think they're coming back? No, I don't think so. 他们依依不舍地关掉了冰箱门，拔掉插线。第二天，泰迪再次忍不住打开冰箱，没想到冰箱里又一次重启了新的生态。映入眼帘的是远古时期的恐龙时代，这个庞大物种正统治着这个世界，一个新的轮回将再次上演。或许此时的我们也已经在神的注视下经历过无数次的轮回，每一次人类都带着期望，努力发展成更高等的文明，然而每一次却都是因为飞速发展，从而加速了灭绝。因为我们对生态有了更强的破坏力，战争更具有